束光，那瞬间是什么痛的字眼？你的视线是两截，为什么舍不得熄灭？我逆着光，却看见。Hello， Surprise！ 大家好。我是有点紧张，因为我第一次跟这个方式跟大家就是见面聊天，然后今天是6月9号，是我的20周年。谢谢，谢谢。其实也就是希望说，可以透过这个方式跟大家见面，因为其实前阵子，其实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已经是真的面对面，就是在演唱会上这样子。当然就是发生了很多事情，然后我觉得我们也算很 lucky， 就是可以用科技来见面，然后聊天，然后今天就是希望可以，虽然你们只看到我的脸，我看不到脸孔，但是我还是希望今天我那么特别的一个日子，我可以跟大家好好的聊天。有一束光，那瞬间是什么痛的字眼？你的视线是两截，为什么舍不得熄灭？我逆着光，却看见。谢谢。今天呢，很开心可以在这种场合为大家唱歌，然后其实这是我的梦想哎，没有穿鞋子唱做一个演唱会，因为我常常跟我的队长说，就是曹经理，我就说，我可不可以不要穿鞋子？他说不可以，女明星都一定要穿高跟鞋，比例才会对这样。所以今天我很开心。夏天的